来，那我们知道一件事情，就是如果你今天要拿二元搜寻术去做资料的搜寻的时候，这个时候你建构出来这颗二元搜寻术一定要越平衡越好，这样它搜寻的效果好，效率才会比较好。好，我们从这边可以来知道这件事情。来，那我们来看一件事情了哈。假设你现在所处的环境，假设是静态的环境之下，也就是说你现在所面对到的这一堆资料，它是很少去做资料的新增或资料的删除动作的话呢，基本上它就是一个静态环境。好，当你今天面对到是属于静态的环境的这种资料的话呢，一般你采用所谓的二元搜寻术的建构方法，可以有较充裕的时间将预搜寻的所有资料建构成比较平衡的一颗二元搜寻术。 OK， 你比较有充裕的时间去建构所谓的比较平衡的二元搜寻术，以提升后续的资料搜寻时的效率。这是在静态的环境之下，听清楚，这是在静态的环境之下。 OK， 那也就是说呢，现在假设啦，你所面对到的这一堆资料来说，这些资料它是很少在做 insert delete 的动作的话呢，那这样子你就可以慢慢去把这一棵树把它建得平衡一点，把它这个二元搜寻术建得平衡一点。那这样子将来你要对这群资料去做资料的搜寻的时候，那这样你搜寻的效率才会高。那你们可能会想，诶，静态的资料有哪一些？好，比如说字典，你们不是你们电子字典哦，是你们去外面买那个纸本的那个字典，有没有？小学的时候应该你们爸爸妈妈都会叫你去外面买那个硬汉字典，然后那个都是纸本的嘛，对不对？ OK， 那你想想看，一本3万字的这种硬汉字典，好的，好，纸本的硬汉字典，那买来之后3万字就是3万字啊，会不会新增或删减？不会啊，对不对？你总不能说你买了这本硬汉字典之后，隔了一个月，然后出版社寄一封信跟你讲说，诶，请你把第300页撕掉，好，请你把附件把它拆在第5页，不会嘛，不会干这种事嘛，对不对？所以说你买字典的话呢，基本上它就是一个静态的资料，而且这个时候呢，你对字典去做单字的查询时，它就是一个搜寻的动作，好，就是一个搜寻的动作。 OK， 好，这就是一个静态的环境。但是问题是呢，我们在做资料的搜寻的时候，有的时候我们往往面对到的是所谓的动态环境，好，动态环境的资料。比如说呢，我现在原本要搜寻的是这一堆资料，但是呢，这一群资料里面，好，有的时候就是来来回回，好，有时候会新增一些资料进来，那有些资料可能会被 delete 掉。那如果常常做 insert delete 这一堆 data 来讲，它就是属于动态的 data，它属于动态的 data。 那你看一下哦，如果你今天处的是在这种动态的环境之下，你的资料可以随时 insert delete， 此时呢，我们用那个一般的这种二元搜寻术的建构方法，会很容易会产生一颗偏斜的二元术，导致你资料的搜寻时它的效率会变差。为什么呢？为什么这种动态的资料会造成我们在建构一颗二元搜寻术的时候呢，它的树形会变成是偏斜的？原因是你永远不知道接下来进来的资料是大还是小，你永远不知道。 OK， 所以说呢，你在用这种动态的资料啊，去建所谓的二元搜寻术的时候，你很容易建构出偏斜的二元术。好，那动态的环境比如说像什么呢？像各位你们现在用的电子字典，或者说你们在电脑里面用的那个演博士，好，大的爱 OK， 那个就是动态资料嘛，对不对？一启动的时候呢，它就自动帮你上网，然后去当入新的单字，对不对？好，那你想想看，你的这个大的爱，好，这么经常去做那个单字的新增动作，你在查一个单字的时候，如果你的演博士跟你讲说，等一下，等我1小时，我帮你建一个二元搜寻术，你会容忍他去暂停1个小时吗？不可能嘛，对不对？ OK， 所以说呢，在动态的这种环境之下，我们不太可能用一般的二元搜寻术的方法去建构一棵树出来，没有办法哈。因为我们的二元搜寻术来说，它有一个很重要的前提是，你现在要搜寻的这些资料是已知的，而且是固定的，这样子我才有办法根据你这个已知固定的 data， 我去分析出一个比较平衡的树出来。 OK，好，那就是因为传统的二元搜寻术它有这样的一个问题，它没有办法去面对动态的资料和动态的环境，因此就要有改进的方法。那这个改进的方法就是我们接下来要跟各位谈的课题，高度平衡术 AVLO2 高度平衡术。所以说呢，我们这个时候就去建构出所谓去设计出所谓的高度平衡术，去面对动态的资料，那这个树的高度来说，它都可以维持高度平衡的这种情况。也就是说呢，我们透过 AVL 去所建构出来的这个搜寻术来说，它的左指数跟右指数高度不会差太多。我们不能这么严苛的要求它说左指数跟右指数高度一定要一样，好，这个太严苛了啦。那不过如果我们这样要求，你左指数的高度跟右指数的高度相差不要超过1层，那这样子的话呢，基本上也 OK 啊，
对不对？好，所以说呢，我们的高度平衡树来说，它所做的就是这一点，它可以面对动态的资料，而且呢，当你今天有动态资料时，它也可以帮你建构出一棵高度平衡的一棵树出来。好，那所以说我们来看一下 AVL tree。AVL tree 的话呢，它就是所谓的高度平衡树哈。高度平衡树是什么东西呢？它是一棵具有高度平衡的二元搜寻树，所以说注意看哦，它的本质，看清楚它的本质哈，它的本质依旧是二元搜寻树，只是说呢，我们透过 AVL tree 的建构方法，我们可以得到一棵具有高度平衡的二元搜寻树出来。OK， 好，那所以说呢，以高度平衡树来说，它是可以为空树，但是如果这棵树不为空的情况之下，它要满足底下这两个特性，哪两个特性呢？首先来看第一个特性最重要，好，它们这个 HL 减 HR 取绝对值之后呢，要小于等于一，这什么意思呢 ？HL 指的是你这棵左子树它的高度 ，HR 代表说这一棵树它的右子树的高度，那你左子树的高度减掉右子树的高度，取绝对值之后小于等于一，代表说你这一棵树哈它的平衡度很好。我跟各位讲过，你不能这么严苛，要求它一定要为零。所以说呢，假设啊好，你这一棵树建构出来之后，它的左子树的高度扣掉右子树的高度，取绝对值之后是小于等于一的情况，代表说你这一棵树就是高度平衡的，可以吗？好，可以哈。好，这是主要的特性哦，最主要的特性。然后继续往下看 ，AVL tree 它的左子树跟右子树也是 AVL tree， 所以说 AVL tree 本身也有递回的特性在里面，这样可以吗？好，知道什么叫平衡了啦，齁。好，那只是说我们这边有一个前提要件，先跟各位讲一下。我们在谈高度平衡树的时候呢，这个时候我们不考虑一件事情。我们这时候不考虑节点的加权值。好，我们这时候不考虑节点的加权值。假设加权值是都没有，或者说加权值全部都一样的情况之下，这个 AVL tree 齁，我们才可以去谈。所以说底下给各位这一段话，我们的前提是我们不考虑加权值，或者是节点加权值全部都相同的情况之下，我们谈 AVL tree 会比较有意义，好，会比较有意义。来，我们来继续往下看。来，我现在给各位好，直接看两个范例。这两个范例的话呢，都是二元搜寻树，好，都是二元搜寻树。好，那请问各位，这两棵二元搜寻树当中，哪一棵树它是属于 AVL tree？ 你们看一下谁比较平衡，好不好？按照我刚刚讲的第一个特性来做判断，看谁比较平衡。左边那一个嘛，对不对？左边那个比较平衡，对不对？没错啦，真的是左边那个比较平衡。来，我们来看一下齁，为什么它比较平衡呢？我们来看哦，我们先来看左手边这一棵树，我们从它的根节点来看，从这个根节点出发的话呢，请问一下，它左手边这一棵树的高度是多少？三。那右手边的是指数高度多少？二。左指数扣右指数算出来多少？是一。正一吧，对不对？这没问题吧 ？OK， 啊，继续看咯，继续看咯齁。来，那我们现在看这里，我们先来看这一棵树，好不好？来看这一棵树。来，这一棵树的话呢，它的主要的根节点是在这边，哦，这个指数它的根节点在这里。好，好，那请问一下，这个根节点呢，在这里的话呢，它的左指数高度是多少？二。右指数高度是多少？一。二减一多少？一，好，正一啦，齁，这样可以啦，这没问题啦，齁，继续，来，我们看这里好了，这个指数的话呢，树根在这里，那请问一下，这棵树来说，它的左指数高度多少？零，右指数高度多少？一，那请问一下，左指数减右指数的高度，那这样是多少？负一。好，我没有取绝对值，我现在还没取绝对值，反正绝对值你们可以自己放了，好不好？好，好，所以说呢，以这个节点来说的话呢，它的这边计算出来值就是负一啦，负一。OK， 那以这一棵指数来看，这一棵指数来看，这一棵指数的话呢，它的树根在这里，左指数高度是零，对不对？右指数的高度是一，那请问一下，零减一是多少？负一嘛，对不对？那负一的话呢，这一棵树齁，它的根节点就是负一，这没问题嘛，依旧没有超出 HL 减 HR 取绝对值的那个范围啊，可以吗 ？OK， 好，那所以说呢，我就不要讲太多齁，那所以说我就把其他的数值全部修出来给你们看，负一零零零，这样会算吗？可以吗？所以你有没有发觉到，我这里面的每一个节点，
我在做计算的时候，它的 HL 减 HR 全部都是落在第一的这个范围里面，可以吗？所以说呢，我们左手边这一棵树是高度平衡树，好 ，AVL tree， 这样可以吗？可以哦，来，啊，右手边的这一个，右手边这一个的话呢，我直接好一样把它的那个每一个节点的指数高度差，好，帮你把它列出来。我这边先打个勾啦，哈，代表说它是 AVL tree 啦，哈。来，你看一下，我以右手边这棵树来说，它整棵树的树根，它的指数的树差是正二。来，那依旧我们全部往下算，好，全部往下算，好，往下算之后呢，我们发现到每一个节点它的左右指数，它的那个树差分别是负一零零正一零，对不对？可是你看我这一整棵树里面，其中有一个节点，它的左右指数的树差超过我们前面定义的这个范围，好，超过我们前面定义的这个范围。所以请问各位，右手边这一棵二元搜寻树来讲，它是不是高度平衡树？就不是了哦，这样子可以吗？就不是了。好，主要就是 based on 这个定义啦，好 ，based on 这个定义，可以哈。好，那我跟各位讲过，其实高度二元树本质，好，它的本质还是一棵二元搜寻树哦，只是说这个二元搜寻树它的左右指数，它的高度相差不能超过一。好，跟各位讲过嘛，齁。所以说你们看看，如果一个高度平衡树来说，假设我这棵树里面每一个节点我都摆一个数值给它的话，那这个时候你们想想看，我根节点的数值它一定是比它的左指数来的大，那一定会比它的右指数来的小，这样子有没有问题？这是二元搜寻树的特性嘛。二元搜寻树的特性是指说，假设你有一棵二元搜寻树，这个二元搜寻树的树根里面如果有摆放树脂的话，那这个树脂一定会比它左指数的所有资料来的大。那这个树根来说，它一定会比它右指数里面好，所有的这个节点资料来的小。OK， 来，那请问各位一件事情，我现在反过来考各位这个东西，来，下面这棵树它是不是 AVL tree？ 不是。为什么不是？你会发觉到啊，好，这个它并不是所谓的 AVL tree， 原因是它虽然看似非常平衡，事实上它也是很平衡啦，但是问题是它违反了我们刚刚讲的二元搜寻树的特性。为什么呢？我们的8比5来的大，但是居然在它的左指数，反过来讲我们的2比5小，居然在它的右指数，这就错了嘛，对不对？好，所以说这一个它也不是 AVL tree 哦，虽然看起来是很平衡，但是不要忘记一件事情， AVL tree 的本质它还是二元搜寻树哦，它的本质还是二元搜寻树哦。好，我们继续往下来看。所以说我们在探讨所谓的高度平衡树的时候，是我们在评判一棵高度平衡树它是否为平衡的话，我一定要有一个评判要件。那个评判要件虽然我们前面在跟各位讲过，它是 HL 减 HR 取绝对值之后呢，要小于等于一，这是它主要的评判要件。但是呢，后来我们会觉得就是说，哎，那这个时候呢，我们把这个评判要件独立出来，把它当成我们的评判因子，可不可以？其实可以齁。所以说呢，在我们的 AVL tree， 我们要评判一棵树是否为平衡的时候，我们有一个很重要的评判因子，就是这边 balance factor， 叫做平衡因子，或我们讲平衡要素都可以齁。我们就是靠这个 balance factor 来去评判说一棵树它是否为平衡。好，那这个平衡因子齁 balance factor 来说的话呢，它的主要的定义是什么？一棵树的它的平衡因子 BF 等于 HL 减 HR， 我们这边没有取绝对值。所以说你看哦，在一个 AVL 树当中，所有节点的平衡因子只有三种情况，假设这棵树是平衡的齁，要么就是负一，要么就是零，要么就是一，这样才会满足我们前面那个特性啊，取绝对值之后它是小于等于一嘛。好，这个平衡因子知道了齁。所以说呢，来，刚刚我们前面在评判好这两棵二元搜寻树是否为平衡的时候，我这边的正一、负一乃至于零全部都是好平衡因子。所以说呢，因为我刚刚好并没有先把平衡因子先讲出来，所以说呢，我直接就是用正一、负一、好零这样的一个数字来表达给各位听。好，所以说你们现在应该知道这边的什么负一啊、零啊、正一这种东西，它是所谓的平衡因子。我们靠这个东西来做评判。所以说当你今天你这个平衡因子如果超出这三个数字的话呢，基本上这一棵树就绝对不是高度平衡树，比如说像右下角这一棵就不是了，这样可以吗？哦，可以哦，我要继续往下了齁。
好，当你们现在知道一棵高度平衡树它是一个什么东西之后，那接下来我们就要想一件事情，当你今天拿到一棵高度平衡树，或者我们讲当你今天拿到一个二元搜寻树的时候，如果这一棵树它是平衡的，那也就算了。那可是如果当你今天建构出来的这一棵搜寻树如果它不是平衡的情况之下，那你该怎么办？那这个时候我们就要对这一棵不平衡的树去做调整，把它调整成平衡以后，将来我们在做搜寻的时候效率才会高，对不？OK， 好，那这时候我们就先来想一件事情，在 AVL 去的讨论过程当中，有哪一些不平衡的情况，我们将来要去做调整。我们要先来认知一下，在高度平衡树里面到底有哪一些不平衡的情况。所以说，这是我们接下来要跟各位讨论的东西哈。那它的不平衡的情况有分成四个，一个是 LL 不平衡，一个是 LR 不平衡，一个是 RL 不平衡，一个是 RR 不平衡。OK。好，那我们就分别来看一下齁。来，我们在建构一颗 AVL 去的过程当中，当你今天插入一个新的节点的时候，可能会造成不平衡的情况。那这不平衡的情况可能是底下四者之一齁，可能是其中一个。来，那这时候我们来看一下什么叫做 LL 不平衡。齁，来，现在假设啊齁，你一开始在建树的时候只有两个节点。那你看到你现在目前这一棵树是不是平衡的，对不对？好，目前这个是平衡的嘛，对不对？齁，来，这个时候如果说你加入一个新的节点进去，假设你是加在这两个节点当中它的左下方的话，你今天加进来结果是会变成这个样子。好，那这一棵树是不是就不平衡了，对不对？是啊，是吗？齁，那如果你今天真的实在是很不敢确定的话，你可以把每一个节点它的平衡因子算一算嘛。来，最底下的这个节点它的平衡因子一定是零，为什么呢？因为它没有左子树，所以它的左子树高度是零，那它的右子树高度也是零，所以零减零还是零啊，可以吗？好，那我中间这一颗节点的话呢，这时候它的平衡因子就变成正一啦，对不对？正一嘛，为什么呢？以中间这一个节点来说，它的左指数高度是一，右指数高度是零，所以说一减零是正一嘛。OK， 那以这个树根来说嘞，这个树根的话呢，它就是正二。为虾米嘞？因为它的左指数高度是二，右指数高度是零，所以说不平衡了，对不对？好，当你今天掐了一个新节点之后，可能就会造成这种不平衡情况喽。好，那这个不平衡情况我要怎么去判断它到底是哪一种不平衡呢？我们要从离新加入节点最近的这个不平衡点来做判断。下面一数，好，这边写给各位哦。我们要离新进节点最近的这个不平衡点开始来做判断。为什么我要强调离新进节点最近的那一个？因为你想想看，这棵树它的上面可能还有其他节点。好，这棵树可能很大哦。好，比如说这边上面可能还有哦。可能还有其他节点哦，对不对 ？OK， 那你想想看，我现在从目前这一个正二这个地方开始不平衡，那它往上的顶点一定更不平衡嘛？知道啊齁，所以说基本上我要判断说这个目前这个不平衡情况是到底是 LL 还是 LR 还是 RL 还是 RR 的话呢，这个是我要用离新进节点最近的这个不平衡点来去做判断。所以说呢，此时我是要以这一个。好，这个点的话呢，是离我们新进节点，就是红色这个新进节点最近的那个不平衡点。好，那我要怎么判断呢？这个时候我就从这个节点开始，从上往下做判断。怎么判断呢？判断依据在这边啊，哈，因为啊，哈，这个新进节点是在此最近不平衡点的 LL 方向，所以它称之为 LL 不平衡。你看哦，我从这个最近的不平衡点走到这个新进节点的话呢，我是不是要走左手边、左手边这两个分支？所以说是不是 LL？ 知道齁？那很多人还是没办法想象说，为什么还是要离什么新进节点最近的这个？你们先不要管了，我底下会举范例给你们看。好不好？底下就会举范例给你们看了齁。所以说呢，要探讨它是哪一种不平衡的话呢，我们就看新进节点齁是在此最近不平衡点的哪一个方向。所以说要从那个不平衡点开始看起，由上往下看。而且我这边强调只看两阶就好。只看两阶这一段话，你们现在可能还看不太懂它是什么意思。没关系，我后面举例完你们就懂它的意思了齁。我们先把这一段话把它全部讲完，我们再看后面的实例。来，我们继续来往下来看。现在比如说我有另外一棵树，另外一棵树长得也是像这样子，目前是平衡的情况。但是现在我加了一个新的节点进去之后，假设我是加在这一棵树它的下方节点的右侧，那是不是变成这样子？可以吗？那这个时候呢，我就把每一个节点齁它的平衡因子计算一下，变成0正1正2
对不？来，那这个时候你看，离这个新进节点最近的不平衡点是这一例，这里啊，对不？好，那我要判断它是什么样的不平衡的话呢？就是从这个不平衡点由上往下看，我是不是会先走左边，再走右边？所以说是什么 ？L R， 不会很困难啦、啊、吼。来，那 R L 呢？一样嘛。现在假设你有一个平衡树长得是像这样子，那如果说现在你有一个新进节点是插在下方这个节点的左侧的话，是不是变成这样子？好，那我们先把它里面每一个平衡因子全部算出来，算出来之后呢，我们再从离新进节点最近的这个不平衡点开始看起，由上往下看，这时候我就发觉到我会走 RL 这个路径才会到达新进节点，所以说它是属于 RL 不平衡，那 R 就会了啦，好不好、哦、那当你今天有一个不那个平衡数，你多加一个新的节点进去之后呢，你会造成不平衡情况，那这时候呢，你把那个平衡因子全部算一算，那此时我就发觉到，诶，我的不平衡点最近的是这一个，那我接下来就是从上往下看，来，那这时候我就发觉到，我要走 RR 这个路径才会到新进节点，因此呢，我就发觉到我这个不平衡是属于 RR 不平衡，这样可以吗？这个都 OK 了啦齁、哦、好，那我们直接来 demo 一个实际情况给各位看。现在我们有两个高度平衡数，那我们现在插入新节点之后呢，我们来看一下这两个高度平衡数会产生什么样的不平衡哦。你们要注意看一下左手边这一颗，来，我来看一下哈。现在左手边这一颗它是属于高度平衡数，但是此时我加了一个节点进来，加在这边，好不好？来，那这个时候到我今天加上去之后呢，我现在把每一个节点它的平衡因子全部帮你算一下。当你算出来之后呢，你发觉到是不是这个样子？那请问各位一件事情，离这个新进节点最近的不平衡点，你得懂，最上面嘛，这边这个正二嘛，对不？这里对不对？好，那我就要从这个不平衡点从上往下看，我要来看一下，从这个不平衡点走到新进节点的话呢，它是哪一个路径？我们依此来判断它是属于哪一类不平衡。可是不要忘记我跟各位讲过一件事情，我只要看两阶，所以请问各位它是属于哪一种不平衡？ LR 为什么呢？这个时候我要走到这个新进节点的时候呢，我会先走 L 再走 R， 对不对？可是你不要跟我讲说，诶，老师不对啊，它是 LRRL， 你不要跟我讲我讲一大堆，我只要看两层，可不可以？哦，好，所以说呢，你看哦，这个时候它就是属于 LR 不平衡，可以吗？我在这边跟各位再强调一次，只看两层，可以了齁。所以说这个不平衡它就是 LR 不平衡， OK。 好，那我们继续往下看咯。右手边这一颗，假设我现在加了一个新的节点在这边，那这个时候呢，我先帮你把齁一些比较关键的那个平衡因子帮你把它算完，算完之后会得到这个情况，对不对？诶，老师啊，在上面的为什么不算？那、啊、为什么要算？你想想看呢，你这边有一个负二在这边了，对不对？那这个负二的这个节点再往上，它是会平衡还是不平衡？当然是越不平衡啦、啊。哦，我算它干嘛？不用算嘛，吼。所以说你看一下，我就去找离这个新进节点最近的不平衡点，那就是它嘛。知道我在说什么吗？离新进节点最近的那个不平衡点就是它。当然还有其他的不平衡点啦，比如说这个也是不平衡点，但是呢，它不是离新进节点最近的那一个，所以我就不要理会。可以吗？知道了齁。好，所以说呢，这时候我们来看一下，从这个不平衡点由上往下看，请问一下，我要走什么样的路径才会走到新进节点？是不是要走 RL？ 我要先走右分支再走左分支，它就是 RL 不平衡吗？教会了没？很简单啦齁，没什么啦，这个高整数其实懂它的概念之后，它后续的运算就简单了啦齁。好，那我们就继续往下看。你现在懂得判别说，一颗高度平衡树，当它今天加入一个新的节点之后，它会造成什么样不平衡的情况之后呢？这时候接下来我们就来谈一件事情。当你今天有办法判断说它是什么不平衡之后，我们接下来就可以知道该怎么做调整。好，那我们现在接下来就来教各位，当你今天知道 AVL 去的一些不平衡情况之后，你要根据这些不平衡的情况去做调整，好，去做调整。那它的调整有两大原则，这两个原则不见得同时一定要用到啦齁。OK， 我们来看一下这两个原则是什么。第一个原则是什么呢？由于你四种不平衡的情况会牵扯到三个节点，而且呢，这三个节点里面可能存放的值
都是不一样的，而且是小、中、大三种不一样的值。所以说我在做调整的时候呢，这三个节点当中，数值处于中间的那个会被我拉上来。好，那这三个数值当中最小的那个会被放到左边去。好，那这三个数值当中最大的那个会被我放到右边去。所以说你们发觉到一件事情，它在做调整的时候还是 follow 我们二元搜寻数的特性， OK？它还是依据二元搜寻数的特性。当你在做调整的时候，你还是要 based on 二元搜寻数的特性。原因是高度平衡数它的本质就是二元搜寻数，只是说呢这个二元搜寻数它的高度是非常平衡的，好，是非常平衡的。所以说呢，我们为什么讲前面那四种情况好不平衡情况会牵扯到三个节点呢？来，我们再拿上一张投影片给各位看。我们上一张投影片这两个 不同类型的不平衡的话呢，它们是不是都会牵扯到三个点，对不对？你们来看 LR 不平衡牵扯到是哪三个？这个、这个，所以说是这三个点会被影响到嘛，对不对？那以右手边这一颗的不平衡来说，被影响到的三个点是哪一些呢？这一个、这一个、这一个，对不对？可以吗？好，那我现在知道我不同类型的这种不平衡我会牵扯到三个节点，我就针对这三个节点来做调整。那不要忘记，因为我们现在这边是二元搜寻数，所以说每一个节点里面的资料它的数值一定都是不一样大。而且不要忘记哦，好，数值比较小的是摆在左边，数值是属于中间的是摆在树根，数值比较大的是摆在柚子树的部分。好，这是二元搜寻数的建构模式。好，再跟各位重新强调来。好，那所以说我们原则一就是 based on 这样的一个原则去做一个调整。来，那我们第二个原则是什么呢？当你今天透过第一个原则去做完调整之后，如果很不幸产生出一些孤儿的话，也就是说一些没有父亲的子数的话，这个时候呢，这些孤儿来说，我们就是要 based on 二元搜寻数插入资料的方法来判断说这些孤儿应该要给谁养。好，所以我再念一次哦。当你今天我们透过第一个原则调整之后，如果产生出一些没有父亲的子数的话，则我们透过二元搜寻数资料插入的方式来去判断说，这些没有爸爸的子数该要放到什么地方？好，该放到什么地方？知道哦，啊，这是两个原则，好不好？就是两个原则。来，我们现在底下有三个范例，而这三个范例里面的话呢，第一个范例最简单，它不会动用到原则二，它只会动用到原则一。我们先来看一下第一个范例它是怎么 run 的。来，我们先来看一下范例一它是怎么跑的哦。当你今天呢，如果遇到下面四种不平衡情况的时候，你该如何调整？比如说我现在有一棵树，这棵树的高度就是这样子，它有三个节点而已哈。来，我先跟各位讲一下哈，我底下在探讨这四个不平衡的调整时，我这 A、B、C 啊哈，基本上它不是代表数值资料，它只是在区别说你有三个不一样的顶点。所以说呢 ABC 它不代表数值的大小，它只是在区别说你有三个不同的顶点。好，好，来，我问各位一件事情，你现在所面对的是 LL 不平衡，对吧？来，在这种 LL 不平衡情况之下，如果我们暂时先撇开 它的不平衡，请问各位，如果这一棵树它是二元搜寻树的话，请问一下哦， ABC 这三个节点里面的资料谁是最大的？A 没错， A 是最大。那这三个节点的资料当中，哪一个节点的资料是最小的？ C 没有错。所以说呢， B 它的资料是属于中间性质的资料，好，好，大中小，这样可以吗？为什么会这样？你回去再回想一下二元搜寻数的特质你就知道了齁。好，当你今天遇到这种 LL 不平衡的时候，按照我刚刚的原则一，你怎么做调整？我们是不是要把资料数值属于中间的把它往上拉，然后呢数值比较小的当成桌子数，然后数值比较大的当成柚子数。所以说我经过调整之后是变成这个样子，知道齁，这是我经过调整之后的平衡数哦，高度平衡数哦，这样可以吗？好，那我继续往下看咯。当你今天拿到 LR 不平衡的时候呢，我们先撇开它不平衡的情况，如果这一棵树它是二元搜寻树的话，那基本上最大的资料是哪一个？
A 节点，对不？最小的资料是哪一个 ？B 节点，中间的那个节点呢？是 C 节点。为什么呢？你想想看啦，你现在在建构二元搜寻树的时候 ，A 这个节点在跟，对不对？那你现在进来第二个资料，第二个资料是要比 A 大还是比 A 小，它才会到左边去？一定要比 A 小啊，对不对？所以说比 A 小的资料才会跑到 A 的左边来嘛，就是 B 嘛。那你想想看，现在我接下来进来第三个资料，第三个资料它要比 A 大还是比 A 小才会到 A 的左手边？比 A 小。可是那第三笔资料它要比 B 大还是比 B 小才会进到 B 的右手边？比 B 大我才会进到 B 的右手边嘛。所以说这个时候呢， C 这个节点里面所摆放的资料一定是这三个资料当中的中间那一个，最小的是 B， 最大的是 A。 所以说好，这个时候我就把 C 这个节点往上提，变成树根，平衡树的树根，然后最小的那个节点 B 往左手边摆，最大的那个 A 往右手边摆，是不是就变成这个？各位你要搞清楚一件事情哦，不同类型的不平衡，他们里面三个节点的资料量谁大谁小一定要搞清楚，否则你没办法做调整，可以吗？来，现在如果你面对的是 RL 不平衡咧，RL 不平衡的话呢，基本上最小的那个数值它一定是存在于 A 这个节点，那最大的那个数值一定会存在 B 这个节点，那中间的那个数值一定会存在 C 这个节点。为什么？按照我刚刚的那个二元搜寻树的那个资料插入的概念你就知道了。所以说呢，中间的那个节点是在 C， 所以 C 要提成树根，最小的那个节点是 A， 所以要摆在 C 的左指数， B 这个节点是最大的资料，我要摆在右指数，所以说是变成这个样子。 OK， 来最后来看一个 RR， RR 不平衡来说的话呢， ABC 三个顶点来说，最大的那个数值一定是存放到 C 顶点、C 节点，然后最小的那个数值一定是存放在 A 节点，然后中间 B 来说的话呢，中间这个资料是存放在 B 这个节点里面。所以说呢，这个时候我来做调整的话呢，我就把 B 往上提变成树根， A 变成左指数， C 变成右指数，是不是就变成这样子？会不会很悬疑？不会啦，只要想清楚不同类型的平衡树，他们那三个不同的数字是摆放在哪个点，你就会调了啦。记住哦，我们在谈不平衡树的调整，这是最关键的。如果你今天没有办法判断谁大谁小，你就不要跟我谈怎么去调整了，这样可以吗？好，那我们接下来往下看。来，我们现在再讲一个范例就好。那我们的范例二来说，范例二的话呢，会用到我们前面调整的原则一跟原则二。来，我们来看一下哦。范例二在这边，好，范例二底下有两个小 case 哈。来，现在我们以 case 1先来看一下，当我今天对这个 case 1插入一笔资料的时候，那次我们先来看一下，当我插入一个资料之后，请问一下，现在这个它是属于哪个类型的不平衡？判断不出来，对不对？没关系嘛，你每一个节点的平衡因子算一算你就知道啦，算出来结果你就知道，哇，原来不平衡点是在上面，在这里。好，那请问它是什么样不平衡 ？LR 嘛。LR 不平衡啊，对不对？它是 LR 不平衡啊。好，那这个 LR 不平衡所牵扯到的三个点是在哪里？是不是这三例？是这三例嘛，对不对？所以说呢，我就把 LR 这三例我们去做调整。怎么调呢？我们来看一下哦。我们在做调整之前，我为了后续讲解方便，我现在先对每一个顶点我去做编码，让你去区分说，哎，这不同的顶点到底是谁要配谁齁。来，我们先来看一下齁，我们来看 LR 不平衡来讲， LR 不平衡的话呢，最大的那个数字一定是在它的最上面这个分节点的地方，最小的那个数字一定是在 LR 不平衡当中的中间的这一个储存格齁，这个节点。来，那中等的那个数字来说一定是在齁我们的右下方的这一个点，这样可以吗？中间的那个数字按照前面的 LR 不平衡的状况来看嘛，可以啊齁。好，来，我们现在对啊齁里面的每个顶点我去做编号，好，比如说这边是 A,B,AR,BL,C,CL， 为什么有的是 AR,AAL 呢？因为基本上我现在所牵扯到的三个点是 ABC 这三个点。好，那现在我就来看一下，那是在 A 它的右手边的这个节点我把它编号叫做 AR， 可以吗？那我在 B 这个顶点左手边这个顶点叫做 BL， 我只是做个编号做个区分而已啦。然后在 C 这个节点它的左手边的这个节点叫做 CL， 我给它做个编号
做个编号。来，你看哦，我针对 A、B、C 这三个顶点去做调整的话，按照刚刚原则一的调整，是会变成这个结果，可以吗？我把中间的那个数值 C 和那个节点把它往上拉成树根，然后呢 ，A 那个节点摆在右指数 ，B 那个节点摆在左指数，所以摆出来结果是不是长像这样子？那你会发觉到有孤儿嘞，有孤儿啊，谁 ？CL 嘛，那怎么办？要给谁养？啊，谁都不想养啊，怎么办？那就看了嘛，那怎么做判断呢？如果说今天你发觉到，当你今天做完调整之后，你会产生孤儿节点，也就是没有爸爸的那个指数的话，这个时候你就要把这个节点透过我们刚刚请好跟各位提醒的那个二元搜寻术资料插入的那个概念来去判断说 CL 应该要交给谁养。来，我请问各位一件事情哦，我们先把这个 CL 这个数字啊，哈 ，CL 这个节点，我们拿到前面的这个原始这个数来看。好，我们拿前面这个原始这个数来看 ，CL 它要到达目前的它的这个位置，原始的这个数这个位置的话呢，它是要比 A 大还是比 A 小？它要比 A 小啊，所以它才会有办法往 A 的那个左指数去跑嘛。所以说呢，我帮各位做记录哦 ，CL 一定要比 A 小。好了 ，CL 一定要小于 A。好，那请问一下，那这个时候 CL。在我们原始的这棵树里面，它要比 B 大还是比 B 小？要比 B 大嘛，对不对？要大于 B 嘛，可以吗？好，来，那这个时候呢，我们 CL 要比 C 小还是比 C 大？小嘛，哈，好，给你补上去了，好，烦死了哈。来，我们现在就把这一层关系，我们现在就把这一层关系套用到右手边这一棵树。来，现在 CL 我们现在要找他爸爸是谁，就找他的养父了啦，齁，看看他的寄养家庭是谁啊，齁。来，我来跨界哦。现在目前我们右手边这一棵树根节点是 C， 所以我们要先比 C， 对不对？要先比 C。CL 跟 C 比起来谁大谁小？ C 比较大啦，对不对？ C 比较大。所以说呢，他要往 C 的左手边这个分支走。那接下来是比到 B 嘛。好，那现在 CL 跟 B 比谁比较大？CL 比较大，对不对？所以说 CL 要在 B 的右分支，懂了吗？哦，找到寄养家庭了哦。所以说这个时候你看，这个 C 就要上来了，会了没？孤儿就是要这样子认养的啦。OK， 要做那个个性配对嘛，对不对？好，所以这样子会不会了？会了哦。好，我们继续往下了哈，把这个 case 讲完哈。来，底下这个 case 2的话呢，基本上一样。当我今天加入一个新的节点之后。当我今天加入一个新的节点之后，我发觉到这棵树也不平衡了啦。那我把它的那个平衡因子全部列一列，就发觉到它是属于什么样的不平衡呢？是不是 RR？ 对不对 ？RR 的话呢，基本上它所影响到的三个点啦，吼，那它所影响到的三个点是这三个人嘛，对不对？好，那这三个点来说的话呢，这三个点里面如果存放数值的话，谁比较大？谁在中间？谁比较小 ？B 在中间 ，C 最大 ，A 最小。好，所以说会调整了没？这时候我们调整出来结果是不是长像这样子？对不对？很简单嘛，它没有造成孤儿啊，所以我们不用动用原则二啊，可以吗 ？OK， 所以说 case 2就讲到这边。